对看不见的事情肯定。我要问问弟兄姐妹，你信心的 DNA 是什么？想一想，你生命中信心的 DNA 是什么？你生命中信心的 DNA 是什么？当然，我相信一定是神。你信心中的 DNA 就是当你遇见难处的时候，就抓住上帝，还是小 case 我来处理。如果我们今天一飞哈，他常常看见这个流血，弄掉了，无要紧，以后狗狗了，我乱来好啊，那给人看起来狗狗好啊，就消减啦。古代人会是这样呀。如果你已经看到血流到双手都是，满头都是。他还没就医，先昏倒了，那表示你这个人是一种很恐惧的人。所以，亲爱的弟兄姊妹，我要说，谈到信心，信心就谈到未来，同意吗？是还没有发生的事情叫未来，比如你未来的事业、未来的婚姻、未来的孩子、未来的梦想。有没有人希望我将来出了社会，我有一个美好的事业？有没有人希望未来的婚姻何其的美好？有没有希望我将来我的孩子升级了，团股每个都很有成就？现在升第几个有补助？第几个有补助？第3个有补助哦。我希望我们政府改哦，第2个就有补助了哦，不要等第3个哦。第3个养起来很累哦。OK， 那你会不会想一下，你将来的梦想是很有盼望？会不会？会哦。所以呢，信心就是什么？对那些还没有发生的事情，你有一种态度。虽然你还没有结婚，还没有对象，我们中间多少人还没有结婚的？啊，还没有结婚的 ，OK， 情况下，你虽然你还没有结婚，你还没有对象，但是你对未来的婚姻怎么样？看见幸福跟满足，呀，这是信心。我们多少人你现在已经进入了职场工作，才刚开始而已。可是你对你的将来的未来的职场工作，你存了很大的信心，因为你看见未来，呀，你看见你工作的前景。你不要说，哎呀，这个社会哦，真是黑呀，工作真难。不，因为看见那个前景。弟兄们，去年金融风暴的时候，赵茂松牧师就在那勉励我们，我们要看见那个未来，看见希望。金融风暴很快就会过去。虽然你不知道你将来的事业前途如何，不知道你婚姻如何，不知道你孩子的未来如何，但是你说我很有把握，我知道我孩子将来一定是一个很有用的人。阿们。做父母，你一定要有这种 DNA， 你要告诉你自己，我的孩子将来是一个在社会上可以为主发光、荣耀主的人，他们是很有成就的人。阿们。做父母可以跟我们一起宣告。阿们。做父母的，请举个手。请举个手。你说我的孩子将来是一个不一样的人，是一个很有成就的人，我对他们有信心，他能够成为一个有用的人，我对他的未来很有把握。拍手把荣耀归给神。弟兄姊妹，你是做父母的，你孩子在旁边去拍他的肩膀，信心。做父亲的更要去拍他的肩膀，来离开你的座位，或者这里你认为哪一个是你属灵的孩子，已经认定他了，你起来离开这个座位，跟他拍拍手。我对你很有信心，对你很有信心。昨天我们有更深精神会，更深精神会有一个小插曲，就是在中间准备了一些点心给我们吃，同时我也鼓励弟兄姊妹带一些自己带来的点心来分享。我昨天很意外，吃到一个东西，不是面包店买的面包，是有一个弟兄做的面包，他做的是吐司面包，然后我一看，怎么放在那柜子的椅子上？毫不客气的，当场就把它裁掉。为什么？因为是带了皮，带了皮，又有这个什么葡萄干，你知道谁做的吗？
你知道谁做的？孟瑞做的。我们的年轻帅哥都是羞答答的啊，天宇羞答答，羞答答的啊，这前排也很多羞答答的呀，你们都是未来不一样的弟兄姊妹，我告诉你，你就会看见。台湾有希望，是因为我们将来有孩子，将来这些孩子将来就不得了了，阿门。如果很伟大、很棒，干一个1000人教会，我告诉你，这些人将来都是1万人的教会，阿门。你相信将来他们都被神呼召，都成为一个神大有能力的恩高的人吗？阿门。你相信在座的你是你的孩子，他未来的成就要大过你一切的，阿门。一定要有这信心看见，不要说你没有笨。读书也不会，我当年比你强。你看我读台湾大学，读台湾大学，叫他没办法再更高了，他只会去读上海大学，中国更大嘛，可以比大的嘛。好，他们就到出国去留学，就是这样。亲爱的弟兄姊妹，你对未来的态度是什么？信心是对未来的一种态度，一种生命的态度，还没有得着，但是已经看见了，好像你现在什么已经拥有，已经拥有了。多少人相信？等一下到楼下去，一定有艾叶可以吃。你看这个有水果可以吃，好棒！我听不下去了，我要赶快下去了。多少人一定会有这样的看见 ？OK， 我会讲快一点，让你赶快实现，让你赶快成就这件事情。弟兄姊妹，我们对未来的态度决定我们现在的生活，决定我们现在的生活。你对未来的态度是什么？就决定你现在的生活。你未来看见你就没有希望，没有盼望，我告诉你，你以后就真的不晓得做什么，就结局就会是这样。所以呢，我告诉各位，非常重要，你要有信心。如果我们反过来说，信心的相反是什么？信心的相反就是恐惧。请跟我说恐惧。对任何事情都是恐惧，你都不知道怎么办就好。弟兄姊妹，恐惧是让我们对未来失去信心的一种生命的表现，这是很严重的。这是很严重的。比方说，你还没有结婚，你也没有对象，你会觉得，你看我可能要孤独一辈子，当个老光棍，当个老处女。有人这样想吗？有人这样想吗？你会这样想吗？未婚的会不会？牧师问你，会不会这样想？会。呀。还前面，你还在看前面哪一个前面？呀。哇，你是有能力的啊！等下聚会的时候，我们通通到楼下吃饭，他留下这个悔改。你不要想到你嫁不出去，你娶不到媳妇，呀，断开来。弟兄姊妹，你不要想到你出了社会，他有没有成就啊？因为不会读书，所以找不到好的工作。No， 不会。时局在变化，失业率节节升高。哎呀，我怎么去上班呢？我相信我一出门的就失业。有人说毕业就失业，有没有？要干嘛想这种话呢？要有信心一点嘛。哎，我长大了就嫁不出去。哎，有些爸爸妈妈常常说：“哎呀，你怎么不去找工作？找工作有收入，找工作还可以嫁出去。哇，把工作跟嫁出去有连带关系。你既不能找到工作，你就代表你永远也嫁不出去，这样很严重。弟兄姊妹，有没有人想到？哎呀，我现在上班，会不会有一天我公司倒闭失业？那我一家子怎么办？你是活在恐惧里头。曾经新闻说，你出门去上班，到人公司先要拜拜，先要拜拜，吃果子要拜树头，要先拜拜。请问应该是拜老板吧？老板能够有好的智慧，有好的身体，有好的健康，这样，而不是拜那个神。他把搞错了。恐惧让我们的生命对未来失去一种信心，这是一种没有信心的表现。弟兄姊妹，我们看见失去信心的人，就会失去神原本所要给他的祝福。来看例子，以色列进入迦南地，神不是带领他们过红海，对不对？进入迦南地，虽然要有一点征战，上帝已经把那流奶与蜜的图形都给他们了，并且神派探子去查看一下。偏偏12个探子有10个说完了，那地的人非常的高大，他看我们就像蚱蜢一样。我们何其的小，我们是他的食物，毁了。摩西啊，你怎么把我带到这里来？我们岂不都死在旷野吗？因为什么？回也回不去，前
前进也不得，还是说回埃及？only 仅仅只有约书亚跟迦勒。他说不，那里的物质非常的丰富。你看，我砍回了葡萄，就代表这里的葡萄物产是多么丰盛。弟兄姐妹，你吃过美国葡萄吗？你吃过台湾富丰的葡萄吗？它不都是这样一串，对不对？可是呢，加拿大的葡萄不一样，它是一根根，然后就好几个。你有没有见过有这样累串的？累串的，物质非常的丰富。弟兄姊妹，以色列人迎着这10个探子所看见的、所说的是负面消息，结果呢，10个支派，包含他们都没有进迦南地，都老死在旷野。只有迦勒、耶稣亚他的支派一起进去，免受上帝的祝福。亲爱的弟兄姊妹，恐惧是今天我们要一起面对、共同面对的敌人，同意吗？今天的时代是不是常常有很多恐怖的事情发生？举个例子来讲，我前几天想不透哦，后来有一个姐妹跟我说：“哎呦，全哥你好厉害，你怎么会研究这样？”我说：“对呀，台风前几天不是台风，请问台风在哪里？从菲律宾，对不对？菲律宾这样，很拐菲律宾，然后呢还是北上，哇！气象局一直在锁定它，不妙，赶快发布海上警报。可是发布有什么用？继续北上，可是它走的跟龟速一样。什么是龟速？跟乌龟在爬，很慢，爬又爬嘛。可是北部干嘛下大雨？苏澳干嘛下大雨？宜兰干嘛淹水？哎，怎么受不了？怎么会这样？那台风还没有来，我们这边先刮起大风大雨，有没有？那天祷告会之前就讲，我一直想不透，原来是什么？共乘效应，东北季风它一吹，夹带了雨势，哇，刚好在东北，所以我们这边就先下大雨。雨水用什么？用什么？用倒的。你有没有发现现在的雨水都用倒的？难怪内湖行道会的林牧师告诉我们：明东，你将来走会道千万不要走地下室，因为水都是用倒的，水都是用倒的。末后的日子，水都是用倒的，倒就淹起来。你什么超级棒骨都来不及抽，倒下去给你的远比你抽得快。所以现在弟兄姊妹，今天恐惧，我要说，恐惧是从魔鬼来的，阿们。恐惧是从魔鬼来的，魔鬼透过环境吓唬我们，魔鬼透过环境跟你说话，你是不是小心的？这下敲下去你就死定了，你可能赔到一辈子都赔不完。不是，赶快先带他去看医生，对不对？医生诊断结果没事，应该有，都放下来，对不对？安了心，感谢赞美主，感谢赞美主。所以，当恐惧来临的时候，这验证的是你的 DNA 是什么？抓住神，没关系，有神与我同在，有主在我们船上，我们就不怕风浪，对不对？百浪滔滔我不怕，张旗传了什么？往前跑，因为有主同在。小时候不是唱这种歌吗？教导我们有好的信念。所以，亲爱的弟兄们，当你用信心相信神的话，把你的梦想建构在这个神的应许上，告诉你就可以胜过恐惧。真的对未来你没有看见盼望，你一定要把你未来这些事情都交给神的手中。未来是你人生的梦想，交在神的手中。同样一件事情，因着信心的不同，我告诉各位带来的结局就不同，成就不一样。阿们。我相信有一天，我在这里带领的弟兄姊妹建造好了一个属灵的根基。我们遇见难处的时候，就不再害怕。我不是说你遇见难处的时候不用打电话给我，牧师，我现在遇见事情了哈，但是你不用来，我自己处理就好了。我还是可以为你祷告，因为我看见你是更有信心的依靠那位伟大的神。阿们，弟兄姊妹，非常非常的重要。信心不同，就带来不同的结局。弟兄姊妹，你心里过去到现在会有恐惧吗？你害怕嫁不出去，会吗？害怕娶不到一个好姐妹吗？会不会相信未来的成就也不怎么样呀？你会吗？你会活在恐惧中吗？圣经上告诉我说什么？爱里没有惧怕，因为惧怕带着刑罚。弟兄姊妹，你到上帝的面前来，你会害怕神吗？你觉得上帝是那种威严的神吗？所以你带着惧怕来见神？不是，你要学会怎么样站在神的应许，靠在神的应许的这一边。你相信神，